五柳鲩鱼。五柳鲩鱼是广东海鲜类佳肴之一。制作这道菜所需的主料是净鲩鱼1条750克，所需辅料有五柳料150克、青红椒丝15克、葱丝25克。要用的调料有鸡蛋黄少许、糖醋汁儿少许、湿淀粉15克、胡椒粉少许，还有干淀粉少许、蒜泥1克、芝麻油1克、精盐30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道菜的具体做法：将制好的青红椒丝切成粒，放入味儿碟中。然后把五柳料也切成粒，放入盘中。现在将宰杀洗净的鲩鱼沿脊背划开。斩去中间的脊骨和肋骨，要留尾。这样就成为净鱼肉坯料。然后将鱼肉放平，打上斜十字花刀，把鱼肉放入容器中，加入鸡蛋黄液拌匀。把鱼头去掉喉骨，斩去多余的肉边洗净，放入容器中，与鱼肉一同沾裹上鸡蛋液，然后把鱼头取出。将干淀粉放入容器中，和鱼肉一起搅拌均匀。把鱼头上拍上干淀粉，将搅拌好的鱼肉再拍上干淀粉。这样就可以使花刀显现出来了。
炒锅上火，注入油，大火烧热以后，下入鱼头。把鱼头炸至定型的时候，将粘裹好的干淀粉的鱼肉加入锅中，一同炸至外部金黄，内部成熟。现在就可以把鱼捞出，控净油，码放到盘中。炒锅上火，放入油，再放入切好的蒜粒、干辣椒粒，炒香后放入五柳料和已经兑好的糖醋汁儿。烧开以后，淋入水淀粉，再放入芝麻油，还有少许的糖。待汤汁浓稠时，就将汁儿浇淋在炸好的鱼身上，装饰上席。在制作这道五柳鲩鱼的时候，要注意刻刀花时刀口要均匀。另外，在拍粉的时候，要将刀口处拍匀，并且要去掉多余的淀粉。好，现在这道五柳鲩鱼就已经完成了。这道菜的特点是外酥里嫩，酸中带辣，色泽红润鲜艳。